今天我们开始孙子兵法形势两篇内容的解读与介绍。刑篇所讨论的刑，是指军队战斗力量表现，即指兵力数量的多少、军队战斗力的强弱、军事素质之优劣。善用兵者总是先创造必胜条件，以先胜为基础，取胜于无形。刘邦进说得好，无形之军政，即道与花是也。道与花见内政之主体，故曰此篇为军政与内政之关系也。这要求我们认真研究战争中的战争力量形的含义。形篇的主要含义，本篇以先为不可胜，以待敌之可胜一句为全篇的主脑，其关键存在修道保法。至如何修道，怎样保法，纪篇已有提示。孙武继谋攻篇后，所以从家书名是因外交需武力为后盾，平时加强战争力量建设最为紧要，必须先求自治，而后用以制敌，殊不至于因军备会迟导致列强侵略。孙武教人先求自保，试图全胜，其精益入神之处存在求己而不知人。虎气以鞭笔尽礼，入骨三分。人们无论平时治军或战时用兵，如果能落手孙武所示，虽不必保证能获取全胜，但可以免于大败，这是肯定的。夫次篇中为强调胜无形这要义，一则说见胜不过众人之所知，非善之善者也；再则说战胜而天下悦丧，非善之善者也；三则说故善战者之胜，无知名无勇功。像这样再三申说优势谋攻篇，以纯策争天下，兵不论而力可成，贵在见破微言大义，自昭示战争奥秘，更不惜轻宽倒甲，尽以受人。善战者胜一神者也，胜以败者，请看这不仅又成阴阳共人罕见，使其以金针渡人，真是有运必顺，无命不闯。孰己从字里行间可以微归兵家不传之密语言表。孙武行胜之道行篇，我们用守、保、道、算四个字来展开解读和鉴赏。下面请大家欣赏孙子兵法行篇原文。